是刚来机场，就一个队友被弄死了。他说他从来没躺过机，那这把必须要带他躺一下。哦呦，这个还有点东西，先躲一下。Nice， 给你一个机会。求饶的话还能放你一马，好像没动静，那就直接补了吧。先舔个包再说。刚才听见楼顶有一个，根本没听见他跳下去，应该就在前面爬着。冲！二位，先舔个包，再顺便打个粘射，拿把香香，然后就可以找车打人了。我去，后面过来辆车，是你自己送上门来的，这就不能怪我了。虽然一枪没打中，但是一点都不慌，上一下子弹继续。这移动的不好打，赶紧停车吧。来了 ，nice， 全灭，再舔一下吧。哦，爸，又是香香，美滋滋。先在这边打了再说，看看有啥东西。嗯哼 ，AWM， 这下稳了。先去找辆车，变个玛莎拉蒂去。转了一大圈，一辆小轿车也没遇到，去前面看看去。哎呦我去，玛莎拉蒂，看看几个人。保命要紧。好，看来不给你点颜色看看，你是不知道你这玛莎拉蒂啥色的呀。妈呀，淡定，基本操作，赶紧先去补点血。旁边竟然还有人，先稳一下。这家伙都溜到我脸上了，过去看看。哦呦，不是你吗？拜拜了你，赶紧开上我的玛莎拉蒂走。玛莎拉蒂就是好，冒烟还能跑。前面好像还有人，先看看在哪。嗯哼，看到了，下来吧你。山上还有一个，看到了，在石头后面走你。我去，没打中，他要是把我车打爆就嗝屁了。还是先溜吧，上次有人说想看紫色的玛莎拉蒂，安吧。突然想起还有个信号圈没打，先搁这打了。最后三个人了，先看看在哪。嗯哼，看到一个，揍你，安明。还最后两个了，我已经知道了他的位置，看到了，让他给跑了，从右边打。nice， 最后一个用狙好了，不能让这 WM 当烧火棍呢。一枪，就看最后一击了。nice， 拆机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期见，拜拜。